礼拜好，我是丁贵族，欢迎收看军林新闻。根据农业部农粮署育苗量的预警系统，十一月中旬育苗场高丽菜供苗量统计超过721万丛，已经达到正常值指示灯号。而农粮署也依照数据推估出军林县十二月种高丽菜面积大约236公顷，占全台种高丽菜面积大约1/4。因此来呼吁军林的农友分散种蔬菜种类，避免排斥的状况来发生。伫十月份开始，因为天气变凉，风台嘛过，高丽菜价格悬，因此农民是大量来种高丽菜，但嘛因产量变悬，价钱是自一公斤上悬125块，降到一公斤10块左右，是差10倍以上。十月份台风了嘛，你后来剩下没什么可以种的啦、啊，哦啊，大家就是高丽菜种啊，不然这一期的租金什么的都没办法种的、啊。损失了，就全部都打乱了所有的基本的那步调了嘛，所以就刚好大家都集中在一个时间种下去啊。之前天气热，大家都没有种嘛，啊后来天气比较顺了，啊朝鲜台风又过了，它刚好价钱又高嘛，大家就一直种的、啊。以前最高的时候就是在小前台风那个时候哈，一公斤那时候最高涨到120块，啊，现在公斤大概10块左右，不可以说10几块，差了10倍了。农业部农粮署育苗量预警系统，伫十一月中旬高丽菜供苗量已经达到正常值指示灯号。照高丽菜60到70天的生长期来算，将会伫正月下旬产量达到上高。因为在这一次，我们大概在十一月中旬的时候的一个调查的一个供苗量的一个资料来显示，大概是有发现它整个一个供苗量的数量大概已经达到了700多万株哈、哦，那实际上是已经超过了我们的那个预警值了哈、哦，就所以已经有达到了一个止爆的程度。60到70天的生育期的一个时间来推估的话，那预估的一个采收期大概是在明年一月的下旬。虽然说有春节节庆的一个蔬菜的一个需求，但是还是会有一个产销失衡的一个风险哈、哦。照农粮署推估，十二月分林县种植高丽菜面积有236公顷，是占全台1/4。农粮署表示，农民若是看到灯号是红灯，就要思考是不是要继续种落去。它依照我们目前的一个预测资料来看的话，哈，它那个云林地区目前的种植高丽菜的面积是12月份可以种植可以采收的高丽菜的面积大概是236公顷嘛，哈，那大概在占我们那个整个全台湾大概949公顷的大概是25%左右。那所以在如果说我看到就是说前几群的一个种植数量比较多的时候，其实就应该要调整一下那个种植的一个规划。随着天气稳定，高丽菜产量是渐渐变高，农民要种高丽菜之前一定要好好思考，避免了钱。记者谢依欣采访报道。